9个够了。好，这部分就完事儿。轴就换空心的呗。起火，修好喽。现在给爸邮回去吧。这锯是咋的？这个链子不断，这链子搁角膜发的吧？去热劲儿不走不走道。链轮也得换。老妹儿啊，9个521体链轮。你老狼不嘎子，拉废拉倒的。这链子已经废了，你这就把这链轮换了呢。